識字有方法，笑，有一張笑得彎彎眼，咧開嘴的臉，笑字的模樣，仿佛是開心時臉部的樣態，表示開心、愉悅的表情。這個字就是笑笑笑。哭，有張大淚水，神情悲傷的臉。哭字的結構仿佛是雙眼流淚，嘴部張開哭的樣子，只因悲傷或激動而流淚，發出聲音。這個字就是哭哭哭。象，有頭大象活潑可愛的樣子，象字的形態就像大象的樣子，指大象這種動物。這個字就是象。象，有個人和大象在一塊兒，頗有幾分相似的畫面。象字左邊的單人旁表示和人有關，右邊的象輔助表義，指相似、模樣等。這個字就是象。總結：學會漢字，笑、哭、象。